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您关注名人语录，这是一个陪您一起成长、聆听智慧语录的频道，迈出自己成长步伐的频道。喜欢的朋友，请要记得订阅频道、点赞或分享，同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关注最新名人语录。今天和您分享的是曾仕强的经典语录，句句透彻，让人深思，藏着为人处事的大智慧，送给继续前行的我们。所以一定要坚持看到最后。另外也非常感谢您帮忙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决策以指定静安虑的为过程。一个家庭必须要有夫跟妻才算家庭，只要分开，剩下一个都不算家庭。法是过去的产物，情是未来的埋伏，只有理才是现在的指标。中国式管理主张依理应变，按照现在的情势做出合理的调整。西方人的信仰只要宗教为止，我们的信仰比宗教更高，叫做道。学来的本领谁都偷不走。中国社会的环境，母教是一个人一生的基础，一个优秀的母亲教给孩子的都是基本的道理，而这些足以使孩子受益终生。所以说，一个好的母亲可以成就3代人，一个坏的母亲也许会毁9代人。易经是经由宇宙万象讲出人生的道理。干部是没有面子的，面子要给总裁，干部要面子你就死路一条。女孩子要选丈夫，就选这个人可靠不可靠，有没有责任感。有没有责任感怎么知道？太清楚了，你到他家看看他爸爸就知道了。若非理念相同，很不容易做到以人为主，而又能够密切配合，把工作做好。中国式管理首重道不同，不相为谋，力求阴道结合，彼此志同道合，理念相同，更终能够同心协力。易经本来就是从自然里面萃取出来的一些道理，抱持既不赞成也不反对的心态来包容一切。太过方正的人往往成不了大事。一个人求上进最安全的方式就是修养自己的品德。安人就是把部分合在一起，合成一个整体，并且促使整体大于部分，和透过以安和人安增进和谐的效果。人的一生不要留任何把柄，否则迟早变成致命伤。休息是为了走更长的路。沟通以不明言为基础。老师要严厉，但是同时要有亲和力。人只有替自己做事才会效率很高的，替别人做事才会拖拖拉拉。组织如果能把团体弄得像一个人一样，效率就高了。有例行就有例外。大同必须包容小异，世界大同并非世界一同。好好工作其实是对自己好，不是对别人好。品德不好，势力越大越倒霉；品德不好，财富越多越危险；品德不好，地位越高摔得越重。宇宙一切都是动态的，随时在改变，人的命运也是动态的，随时在改变。易经它是讲和的，所有的分都是为了和。领导比管理更重要。西方人的信仰只要宗教为止，我们的信仰比宗教更高，叫做道。一切都在变，只有人性没有变。看一个孩子是看他的品德，不是看他的才干。满脑子只有钱的人，一辈子赚不到钱。人应该有所畏惧，不能为了自己的需求放纵自己，为所欲为。读历史千万记住，要把以前的缺失改过来，而不是一味地照着错的做。该听的话可以听，不该听的话就不要听。任何事情你用的合理，它都有价值。读历史的目的是要从中得出一些道理来。算命是说，你算算看，我听听看，如果对我有利的，我就尽量去达成；如果对我无利的，
那我尽量去避免。这才是《易经》告诉我们的趋吉避凶的道理。凡是常常被推翻的东西，就是不成熟的。一个人动机不纯，完全为己，就是投机取巧。人生经过更多的磨练，你才会成熟。同样是女孩子，你是一块地，但不是任何人都可以来种东西。中国人相信事在人为，所有的事都是人做出来的，所以管理应该以人为主，不可以完全相信占卜的结果。以不变应万变是管理的最高智慧，不要因误解而放弃。对一个人来讲，常识比知识更重要。每个人都要有方法来了解自己，因为了解别人很容易，了解自己很难。易经里面是没有好坏的，好会变坏，坏会变好，意思就是好就是坏，坏就是好。因为好的里面有坏的因素，随时会发生的；坏的里面它也有很多好的因素，它会随时翻过来，把所有坏的成分统统取代掉。易经给我们的启示，不要只看眼前，要知道未来的变化。持经达变是最有效的管理方式，有原则，却必须因人、因时、因事因地而应变，以求制宜。任何事情的产生都是又难又险，必须要聚集力量，谨慎行事，同时方向要正确，方式要合理，再加上方法要正当。我们很习惯于把所有功劳都归功于上级的领导，我们中国人不会去跟上级领导抢功劳，搞清楚推、拖、拉的真正用意，合理应用，以求圆通。一个人如果做到没有人把他当作对手，这个人根本就没有价值。中国人害怕权威，却不服从权威。人没有名，人没有赚到钱，自我报废的机会比较小。人有名，人有钱，人有势，这个人就快要自我爆破了。人只有替自己做事，才会效率很高的，替别人做事才会拖拖拉拉。组织如果能把团体弄得像一个人一样，效率就高了。本钱没有问题，技术没有问题，市场没有问题，什么都没有问题，就是人的问题，一切都是人的问题。你把人搞好了，你什么事都可以做；你人搞不好，你迟早要出问题。计划的目的在肯定今后几年如何安忍。西方人是专门讲能力的，中国人不讲能力，不是不重视能力，而是讲一种比能力还深一层的东西，叫做本事。没有什么对错，基层员工对错很清楚，因为工作很简单，干部就很模糊了。到总裁这层基本就没有对错。什么叫本事？就是你有能力，还要加上你表现的让人家很欢迎你，很接受你，对你心服口服。组织的功能在聚合安人的力量，协同一致。程一家之言就是，所有的学生把自己的创建当作是老师的延伸。分工是一种罪恶，是一种阴谋，因为不分工的时候，大家做事非常有乐趣，一分工就完全没有乐趣了，使得工作很单调，使得工人没有技术。但组织能使没有技术的工人生产出非常技术的东西。所以今天不能单打独斗，所以组织是必要的分工。如果不能合作，你就不要分工。先求忠诚，再求能力，更加安全。组织的必要是因为个人能力有限，组织的目的就是要团结一致，是为了合理分工。当你自己可以全盘控制的时候，你就不需要增加层级。人生是来历练的，人生是来完成责任的。要抓住机会，让别人知道你有什么本事。一个人到了一个新地方，先安静下来，了解了解当地的状况，了解了解领导的个性，然后再熟悉一下环境，跟其他人打打交道。等到大家都支持你，
你才放心的表现。如果你没有把握大家会支持你，最好不要表现，否则稳定出丑。水似柔却刚，中国人喜欢内刚外柔，内方外圆，心中有原则，而且十分坚定，表现出来的却是相当随和，好像怎么样都可以。中华民族看似软弱，有时还带点懦弱怕事的味道，但是几经外武，却能够显现坚强无比的不可征服性。我们敬天、视天、顺天，有时候也会大骂老天爷不长眼睛本。上面看你顺眼，你就表现得好；上面看你不顺眼，你再好也是不行的。一个人如果做到没有人把他当作对手，这个人根本就没有价值。当你得到机会，当你受到上面的提拔，当你得到很多人的赏识，你要特别小心，不能表现过度。读历史千万记住，要把以前的缺失改过来，而不是一味地照着错的做。任何道理都要与时俱进。法是过去的产物，情是未来的埋伏，只有理才是现在的指标。中国式管理主张依理应变，按照现在的情势做出合理的调整。人生最难的就是知道自己的分在哪里，读《易经》就是告诉我们你的分在哪里。只要我们不忘记《易经》的道理，哪怕有一天我们再倒霉，我们还是会起来的。考核的标准是错不可以而对，并没有用。阴就是阳，阳就是阴，阴可以变阳，阳可以变阴。